掌声有请这一对，有请。男嘉宾小狼26岁，来自河南，职业销售；女嘉宾小香24岁，同样来自河南，活动策划。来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哈。小片里面我特别注意到你说了一句话，你说经人认识，没有太多的了解就在一起了，是吧？这个没有太多了解，大概是多长时间的了解？我这边的话，当时我们认识的时间，我们是过完年之后，当时我一朋友就给我打电话说来酒吧玩，我是做酒吧营销的，然后那天他说给我介绍一女朋友，当时就是他去的，然后去了之后我们晚上就聊天嘛，感觉聊得还挺投机，后边我们就留了微信跟电话啊，然后就认识了，认识了之后1个月的时间，然后我们2个就在一起了，对。哦，当时喜欢他什么呀？我们俩刚在一起的时候吧，他其实对我挺好的。哦。然后下班之后就回家做做饭，然后打打家务之类的。然后人也很温柔。但是后来他工作就是越来越忙，然后应酬也越来越多了，天天喝就是大醉回家。你说你回家你就好好睡觉嘛，他不睡，他就在家里边大喊大叫的那一直。叫什么呀？你说我大喊大叫，其实我也没有大喊大叫，我就是你像我是做那个酒吧营销，平时客户比较多，对吧？我工作所需，你说应酬干嘛喝酒了？回到家之后，你像我也只是说在卫生间里边喝多了，我就出酒，然后我头痛嘛，我就对着马桶盖吼2声，然后我也没对着你吼，对吧？而且我就感觉我挺委屈的。其实我想到这件事情，我还挺伤心的，就是他。你像我，就是有时候喝醉了是吧？回去也从来没有见过他说给我温一杯这个开水啊、漱漱口之类的。这个画面想想挺有意思的。夜里2、3点的时候，一个男人抱着马桶在那儿说话啊，头疼，别喝了呗。没办法，就是工作所需，对，又拒绝不了啊。你说他应酬喝酒吧，其实我也能理解，大家都是为了工作嘛。但最可气的是，他不应酬的时候，他也是一群朋友天天找他，然后找他吃饭呀、喝酒啊、聚会啊，就天天喝是吗？基本上就是这样。哦，这可不行啊。因为就是做酒吧营销的嘛，晚上有很多客户就过来，就认识人比较多，我是靠这个赚钱的，那没办法，我这也只能硬着头皮喝了。那喝，你咋不说他那一次啊？他那一次也是，然后凌晨3点了，把朋友带到家里边，一群人到我们家里边聚会了。我当时是感冒了嘛，然后就是回家，然后吃点药就睡了。他们一群大老爷们叮叮咣咣、叮叮咣把我吵醒了。吵醒之后我就出来说一下，我说你看你们能不能小声点哈？我刚说完，他腾从椅子上站起来了，就开始跟他说我。他说你管啥闲事呀？关你啥事呀？当时我可生气啊！但是因为他朋友都在那儿，我就想着呀，他这个人还好面子嘛，然后我就没说啥，然后我就回卧室了。我刚腾一下，我就听到他朋友跟他说，他说呀，你女朋友怎么这么任性呀？一点都不懂事，你还不如跟他分了呢。我当时差点没气死。不是，他那天他也没给我打电话说他身体不舒服，要真是跟我说了，我也不会说带着朋友回去聚个会啊、唠个嗑啥的。你像我这种，我跟他认识之前，我感觉我还蛮自由的，不受约束啊，无拘无束的。我们因为白天我们就睡觉，然后一般我们的工作时间是在晚上。对于我们来讲，我们晚上工作下班了就是我们的娱乐时间。像我的话，就是平时我是喜欢下厨，对，我做的菜多少就好吃一点。然后我朋友他们就喜欢就带点小酒是吧？到我这边就是我们聚个会啊，唠个嗑，就是工作之余休闲一下。现在2个人我就感觉可能说会有一点就约束吧，就那种。明白，有工作的特殊性。而且主持人，我还有一个事我也可生气。你说他找一群男性朋友喝酒啊、吃饭聚会啥的，其实我也不说啥男的吧，他还身边几个哥们啥的吧。那一群女的天天给他打电话、发微信，各种形式找他，我真的受不了。你就说那一次吧，我用他的手机，然后在那看东西呢。刚才有条微信发过来嘛，然后我就看有个女生头像，上面写着：“哎呀哥，好久不见你了，我俩一块吃个饭吧。”我当时就好奇啊，哎呀，我说这是谁呀？他当时就很生气，一把手机夺过去了，然后都开始在那指责我。他说：“你咋多管闲事呀？”他说：“再者说，他说你这是我的隐私，关你啥事？”就一直这么说我。
我就感觉我可委屈啊！我是你女朋友，我就问一句怎么了？如果说我是你妹子，我是你亲戚家的妹子，我给你发信息说找你吃饭，对吧？是不是很正常？然后他就猜疑我啊，你猜疑我对不对？不是，到底是不是你亲戚家的妹子？就是我亲戚家的妹子，这我能说谎吗？对不对？然后。反正你咋说咋行，那你说你妹子不是说我说怎怎么行？你说我亲戚家妹子你猜疑我对不对？我肯定生气啊，对吧？而且平时我们就因为这点生活中的鸡毛蒜皮的小事，对吧？他天天对我黑着脸，我说何必呢？我是什么样的人在你身边你不知道啊？你到底有几个亲戚家的妹子？不是你要只有一个，我相信姑娘不会反应这么大。是只有一个吗？不是，还有一次。我还有呢。对，哎呀，那一次我就打电话给他说，我说我现在身体不舒服，你过来接我吧。下午4点多就给他打电话，他说行啊。我就说完之后挂电话之后，我就左等右等，一直等不来人。我说人去哪儿了呀？后来他就磨磨唧唧过来了。我说你去干啥了哈？这么长时间？他给我解释说，他说我一个女性朋友，然后去机场，然后赶机呢，让我去送她。再者说，从我家到机场就是来回2个小时，是绰绰有余的。那1个小时干啥去啊？你就不能赶得紧过来接我吗？当时身体那么难受。不是，其实那天我就是他给我打电话，就是在这之前，就我那朋友他给我打电话说，就是送他去机场赶飞机嘛。当时确实时间就快要晚点了，我不能说就是跟人家说好了的事情，我就临时就不去送他了。那他就该误机了。然后他给我打电话的时候，我已经在路上了。他说，就是说那个时间是你路程短，但是你说谁能不遇上个堵车，对不对？车我又没翅膀，我怎么能来回飞啊？然后就是，哎呦，我们还因为这件事情对我冷着脸，我们冷战了1星期。我当时确实挺生气的，为了这个事情。是，他这个人就是特大男子主义。哦。你说他就允许自己身边有个女闺蜜啊、女性好朋友什么的，可以，到我这就不行了。哦。你说我们俩刚开始谈恋爱的时候吧，就是身边朋友知道我谈恋爱了，他说就晚上想约了一块去找他玩嘛，我说行。到晚上之后，我就带着我朋友一块去他工作酒吧嘛，因为当时想着给他一个惊喜嘛，就没跟他说。谁知道我把我朋友带到酒吧之后，然后打电话让他出来，谁知道他全场摆着个脸。当时因为我朋友都在嘛，我也没说啥。我回到家之后，我还没等到我质问他的，他就反过来指责我啊。他说：“哎，你一个女生，你跟一个男的，你大晚上出去干啥呀？”我跟他在一起，我很少去酒吧。说句实在话，因为我工作平时也挺忙的，而且说那个男的就是我玩的可好的一个哥们儿。我就后来跟他解释，他就怎么说就不听。再说了，那我要真跟他有啥关系，那我就会去你工作地方去找你吗？你说他带他朋友是吧？过来玩，你直接给我打一电话不就行了吗？你给我打一电话，我这边安排的妥妥帖帖的，然后又不用你们掏钱是吧？咱俩也倍有面。那天是啥情况？为啥我生气呢？就当时我正在办公室，然后我同事他过来，他跟我说，一看你女朋友在上边在跟一个男的有说有笑的在那喝酒，我直接我就气炸了，然后我就跑上去，我问他，我说这谁呀？他就心平气和了跟我讲，还可开心呢，就说这是那个我之前给你讲过，说是就一个朋友，但是我没见过，我不知道。他说给我一惊喜，但是当时可能说我是比较碍于面子吧，当时我同事就一说他一男一女的是吧，在上边我又不知道，同事还以为是怎么回事了。现在你们俩什么阶段了？吵架？准备分手？已经分手？还没分，也没有分嘛，我也没有说对不起他，对吧？但是那次事情，我现在我一直还很怀疑。就那天，我不知道你去哪儿了，我就给你打电话吧，然后你不接，他不是不接，他直接把我电话给挂了。然后我打了好几遍了，挂了好几遍。凌晨2点的时候我回去，就在楼下等他嘛。大概2点半的时候，一个男的送他回来了。当时车里边就他2个人，你不信你问他。那个男的就是我们经理，那天是这么回事，主持人，我给我们经理请客户吃饭，因为当时有一个合作需要谈嘛，确实吃得很晚。当时是他给我打电话的时候，正好赶上我客户跟我说那个工作的事情嘛，因为我不能说把我客户晾那，然后给他接电话吧，也不合适。然后后来我们经理就是吃完饭之后，我们经理可能感觉一个女生哈，大半夜的回家也确实不安全，而且我跟我们经理住的其实并不远，他就顺便把我送回来。当时我们经理50多岁了，而且还是个老好人，就是那种你说我俩有啥怀疑的？我就反复给他解释，他就是不听。这个生活习惯也不太一样，对吧？啊，对，作息不太一样。工作上也这个作息时间也对不上，你们俩为啥要在一起呢？
老实说，我感觉就有时候他对我确实挺好的，就能想象到很多让我感动的事情。你比方说之前就像我说了，他从来不会说给我端杯水是吧？但是有一次我这边就喝醉了，我喝多了，然后就比较固执一点，朋友说送我回去，我就想给他打电话，让他就过来接我回家。然后那天给他打电话，刚开始给他打，他说他这边有一个方案要做嘛。然后我这边就是还是死活不愿意，然后他后边就过来接我了，过来接我就把我给接到家。那天真的我感觉就是想想还挺温馨的，因为他就给我做了一份那个葱花拌面嘛，虽然说非常简单的一顿饭，但是现在吧，我至今就是还能够想到那个味道。那碗葱花面有多大的功效啊！1年前到现在还记得味道。真的，真的。然后来，我听听女生说啊，女生你告诉我们，你们俩现在在一起是为了什么呀？还是舍不得。其实说实话，他对我很好啊。他这个人其实很体贴的，因为我工作时间并不长，我是今年其实才算参加工作啊。因为刚开始工作嘛，然后压力就比较大，然后很多事情也并不懂得职场规则啥的，我就会跟他说，然后他就会逗我笑，各种形式的帮我减压。我感觉我还是很舍不得他。今天为什么来呀？哎呦，他就是想让我换工作嘛，他是白天工作，我是晚上，我们两个时间就交叉，包括周末。其实周末休息了，因为经常在公司里边闻烟味什么，我就想出去转转，呼吸一下新鲜空气。但是他的话就是喜欢宅在家里边，就两个人在一起就好像就没有在一起似的吧。然后他就想让我换工作啊，你怎么考虑呢？我当时我也就是深思熟虑了，因为我工作这个都工作好几年了，你像我的就是人脉呀，我的人际关系呀，对吧？我的客户群体，我现在是已经做到管理层，我感觉其实蛮不容易的。你再突然让我换一工作，我还真不知道我要去做什么，对吧？我总不能说这工作说换就让我换了，就这样子。但是非得让我换，他不换就跟我分手，就那种。累，又舍不得啊，谈恋爱又像没谈，因为两个人基本就见不着什么面嘛。好了，那就是这么一段恋情，他们彼此可能心里还有着对方，但是因为工作的关系、性格的关系、为人处事的关系，又觉得那么累得慌，该怎么办呢？听听老师们的建议吧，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问你们一个问题啊，就是刚才赵川老师在最后都问了你们每一个人觉得对方有什么好，你们都说了，然后在听对方描述自己的好的时候，心里什么感受？他说你给他做那个葱花面的时候，你有想过那件事情会让他感动到现在吗？不会，我自己都忘了。那男生呢？现在想想，可能就是感觉还会，就是有那种就是发自内心的就想流眼泪的那种感觉。其实有的时候生活当中有很多的细节或者小事儿，甚至是留给对方的一些深刻的印象和感受，都会被自己忽略掉。就是因为我们可能只是忙着往前走，然后更多的是看到了对方身上的缺点，然后一直在抱怨，一直在埋怨，而忽略了这些细节和让你感动的那些小事儿。当你在审视这段感情的时候，我觉得应该要先审视，我还爱他吗？我爱他什么？我们曾经在一起的初衷是什么？你们刚才就是谈到一点，就是说觉得在一起的时间太快了，就闪恋哈。其实每一段爱情发生都是很突然的一件事情，爱情的到来就像我们走在大马路上，突然掉进了一个井里面，深不可测，这就爱情到来了。可是爱情它分为2层，爱和情。爱就是那一瞬间的事儿，我们爱了就是爱了。情是什么？情是在之后的日子里面，两个人彼此磨合、包容、忍让、理解，度过日复一日、年复一年无聊的日子，还能相互彼此陪伴，产生出来的那个叫情。可是这个情是基于你们是否愿意为了这份爱付出忍让、付出包容。如果你们愿意的话，那爱情是圆满的；如果不愿意的话，也没关系。我们曾经认认真真的爱过一场，对得起自己的良心就可以了。
所以你们两个人其实接下去要考虑，不是说换工作，也不是说怎么样，因为如果真的很深爱对方的话，是可以找到任何的调节的办法和调剂的方法去解决这个问题的。一味的说让对方改变，自己不付出，那这样的爱就太自私了。所以回想一下在一起的初衷，如果真的觉得在一起的痛苦抵挡不了分开的痛苦的话，那就珍惜彼此。如果觉得真的太累了，那就分开，认真爱就可以了。谢谢。谢谢二位啊，分享你们的故事。我想说，第一个，两个人都很帅很漂亮啊，感觉你们之间的爱情可能是始于对方的颜值啊。第二个，我想问一下，你们今天来这儿不是求分手，是求调节的，对不对？对吗？女孩对，很坚决，男孩不对。我就是他过来嘛。你要分手对吗？不是，我不想分，然后他就非要让我换工作。兄弟，你觉得你吐的时候那一瞬间，你内心是开心的还是？不是，我真的，其实我你也难受，并不想喝那么多啊。那为什么一定要喝那么多？工作，你觉得你这个工作能持续多久？你能喝到28、30、35？就是也不能完全这样说，因为我这边现在不是就是现在是在做管理嘛，可能说前期带人的话，就是我要去带他们，然后给他们把我的客户分给他们。那现在后边可能说我只需要去协调啊，去负责就是一些就是场内的就是喝酒的次数就没有那么多了。对对，了解。但是你知道，对于男人来说，有一个致命伤，这可能很多人都忽视到这一点了，是什么呢？黑白颠倒。你要对得起自己的身体健康啊！无论你是否珍惜眼前的这个女孩，是否继续想捍卫你们的爱情，哪怕是为了自己，你都要重新的去规划你现在的工作。这个女孩从这个角度来讲，对于你的质疑，对于你的希望是没有毛病的。她希望你换工作，是因为她有个动机，就是她希望你们未来有一个更好的发展，你们将来能走得更远、更长久。如果只是玩玩而已，女孩不会提这样的要求的。绝对不会，我只要拥有现在男朋友的帅气就够了，对不对？他不会考虑你换工作，因为他想到了未来，所以别闹了。女孩也是一样，你要做的就是一方面在提醒她，一方面要丰富和提升自我。你把太多的这种对未来的幸福全压在了面前这个帅哥的身上，你失去了自我。不要一味的去抱怨，把更多的抱怨的时间拿过来去提升自我，好吗？加油啊，加油！到这个舞台上来的人都会说一边爱着一边虐着，这都正常。但是当对对方抱怨了很长时间之后，又突然说其实他对我还不错。所以每当到当事人说其实他对我还不错，那我就想告诉你，他对你的这种所谓的不错是真不错还是假不错。在我看来有3个标准你可以去恒定一下。第一，时间标准。如果他对你的好是恋爱的头半年，那我认为更多的是恋爱的技巧。如果是后半年，这差不多就是生活的本来。第二，他对你的好是否停留于形式。如果更多的是鲜花浪漫，或者是深夜跟你出去买夜宵，这种形式上的问题，那我认为不重要。而更多的一个人爱你，是给你端茶送水、洗衣买菜，这种不起眼的小事儿，这是针对你好。第三，对你再好再温柔，不能忘了是非，不能忘了对错，不能突破底线。你衡量一下这3个标准，他是否对你好。现在有很多年轻人恋爱更多的是走一步算一步，爱一步看一步。今日有酒今朝醉，明天2个人还要走多久他不管。但是在我看来，如果彼此之间有一个对于将来的期望，不说走一步看10步，但至少应该有一个粗浅的估计以及对于将来的憧憬，
你的生活和工作才能够朝着那个方向。其实在我看来，两个人之间当下感情多不多少不少不是最重要，有多少共同的将来，我认为这个很重要。有多少现在感情不是很厚重，但是因为有共同的将来他们走了下去，又有多少现在感情很厚重，但是因为没有共同的将来最终没有走下去。而至于你们彼此之间有多少共同约定的将来，你们自己衡量一下，觉得大体嘛，爱都分这么几个阶段。就情侣之间真的开始吵的时候，就是开始打算未来的时候，真的冲突就出现了。因为对于未来来说都是迷茫的，不知道可发生什么，会发生什么，每个人心里面都有一些恐慌和恐惧。这个时候，那1年的感情的基础、感情的厚度，其实真的就开始决定对未来的作用。如果他当时很厚，那大家很放心啊，我们往前走啊。如果他真的很薄的话，这个时候已经开始害怕了。那在把爱再向前转化的过程当中，愿不愿意放弃过去积累的厚不厚，你们自己判断吧。接下来一起进入那几天和古方红堂真情60秒。我的话，可能说就是你给我带来的有很多的感动会大于无奈吧，包括我这边是大男子主义，我承认我也挺自私的，然后很多都照顾自己的感受。以后呢，我这边就是除了工作之内的应酬之外，就是去外，你像这个朋友干嘛的，我就反正拒绝吧，拒绝，然后就早点回去多陪陪你。包括这边说朋友他们来家里边聚会会吵到你睡觉，以后就不在家里边聚会了，就这样，尽可能的去多照顾一下你的感受吧。但是这个工作的话，我确实是在一步一步往上去走，我付出了这么长的时间，我不想放弃。我这次来这边一会儿工作。好，时间到。你说想说的话，因为时间的关系说不出来，憋在那儿了。男生大把的占用了时间。好了，谢谢两位，请回，谢谢你们。来，请关门。女生还是冷静。来吧，小伙子。有什么跟他说的，或者跟自己说的？我喜欢你。我想，其实再好的工作也不如一个永久的感情吧。我真的是想就要跟他在一起，就这样。因为确实给我带来了很多的感动，在之前是没有过的。快去追他吧。